锵锵三人行，这个最近哎，这个文道学也没什么资格谈。最近说爸爸和孩子的话题非常火。哦，哎，又婷呢就是爸了，是吗？哎，我看了。对，但是又婷，我先听你啊，你了解的比较清楚。你先跟你说，美国最近道歉了。啊、是什么电视台 ？ABC。ABC 电视台就是一个很火的那个脱口秀节目，叫Jimmy Kimmel。吉米鸡毛秀翻译成，对对对，就说有个小朋友，他是、哦、对，说为什么说杀光中国人呢？啊，其实他们那个节目其实才第一集，就是那个单元是第一集播第一次、他们其实主要是讽刺这个节目的刚开始是讽刺美国国会就是乱七八糟的吵，他们认为美国国会的议员呢，其实就跟小朋友讲开会没有什么两样，没有建树，其实拿小朋友刚开始来。讽刺这些国会议员，所以叫 Kids Table， 就让一群小朋友呢，他其实还挑了有白人小朋友、美国小朋友、亚裔的小朋友、黑人小朋友，他这个挑的时候，他其实还蛮顾及所谓的这个种族平等。但是这个下来，他就问到了一个问题，就是说，先问了就是你对于美国政府关门的一些感觉呢？小朋友大家就童言童语讲了很多。最后他问的是说，那美国现在欠中国人债，你怎么看？那小朋友的一个反应就是，那既然中国人要跟我们讨钱，中国人就是坏人吧，他就说那我们就去事件的另一端把中国人杀光好了。那我觉得小朋友可能对这个东西的反应就是童言童语，他认为只要不是美国的朋友我都是坏人，对不对？坏人就是要被杀光，就是说的美国英雄就是这样子做的，玩游戏就是这样，对对对，就是不是好人我就是把他杀掉，这可能我觉得是小朋友。但重点是因为 Jimmy Kimmel 这个脱口秀主持人本身就在这个里面，所以他自己并没有掌握到这个尺度，不是主要是说这个他延长这个主持人接了一句说、这个点子不错，对，他说这是个 interesting idea 但我觉得他其实没有想到这个的后遗症，我觉得他没有在上面，我觉得不够周全。 interesting 这个字是一个很含糊的字眼嘛，对，它不一定是我们中文翻译叫有趣，但是一个老外说有趣，他不一定是说好像有一次 是不是沙朗斯通还是谁也说过一个什么 interesting， 是不是对中国地震呢、好像是什么，好像也有这样的事儿。好像觉得 interesting， 就比如说你问我说这个节目好看吗？那我说interesting， 那意思可能就是不置可否。其实对对对，有些时候是这样。然后华人就美国咱们华人风起云涌了，然后就道歉呐，删视频呐，跟咱们经常干的事儿差不多。对对 对， 对。但是你知道，我要有一个奇怪的联想。前两天呢，哎，咱们一同事就跟我讲，就是说在北京一个超市，他亲眼见到。有个北京的小孩子，奶奶领着，一看就是那种啊，现在那个娇生惯养的是小男孩呢，拿这个超市的苹果就乱扔。哦，那旁边呢有一个叔叔就跟他说：“哎，小朋友啊，不要把这个苹果满地乱扔。”然后这个小朋友就说呢：“说你是东北人吗？”那小孩听得出来，那是东北人，东北人啊，说你是东北人吗？那叔叔说：“是啊，你怎么知道我是东北人呢？”那小朋友下边说：“东北人，你跑我们北京干什么呀？啊，东北人，你滚回东北去啊！”哎。一下子这个大人呢、这个叔叔啊就愣了，你知道吗？想不到这个小朋友、然后你看，但是旁边这个奶奶啊，那是一点这嗨小孩子啊，这随便说一说，走吧，好像带走了。所以我才说这个很多的争议就在于旁边的大人是怎么去引导小朋友的，更何况我觉得是所谓童言无忌到底应该有多无忌呢？我觉得美国人，当然刚才你说那个节目那个过程很离谱，因为他这个逻辑都是错的嘛。对，就我欠谁债，我怎么解决这个办法，把他杀了。那这个如果也叫好人也叫英雄，那我们都想干这样的好人杀，比如说把银行全部都烧光，那不就行了吗？但是你还别说啊，这个小孩的这个思路啊是直的，你知道吗？是直的，我觉得非常有趣，非常有趣。就是我有一次跟一个小朋友啊，我跟他讲，我们在海边哈、我说你能想到跟大人的想法真的不一样。这是我说啊，这个海的上面是什么？他说是船。我说船的上面是什么？他说是人。我说人的上面是什么？他说头发。明白吗？他好细微啊，对，他是最直，问不到天那一层。他孩子最直的，你看这些小孩最直接的，这头发。在人的上面是头发，然后我是想说什么呢？就是说，你看啊，现在的这个孩子，比如说你就看他这个直觉的反应，他拿一个 iPad， 你知道他们现在家长说这 iPad 就是孩子的这个奶瓶啊，对，就孩子的毒品，闹实在没办法，一给 iPad 就不说话了，然后呢，你有没有试过抢过孩子的 iPad？ 你说他直接他在玩吧，如果你是粗暴的，你啪一下拿走，我跟你说他下一个动作光就是一拳。
本能的，这直接的帮就是一拳。嗯，我觉得这个本能也是被调控出来的。嗯，尤其中国的情况其实可能更严重。当然，刚才说那个美国小孩那个逻辑很有问题。嗯，但我常常发现，就我们，中国人其实更多出现你刚才说超市那个例子。嗯，就小孩说错话做了什么事儿，大人呢通常不是道歉，不是叫小孩认罪，而童言无忌，小事没事儿。对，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的中国人对小孩的管理啊，觉得好像特别是小孩什么事儿都能说，什么事儿都能做，那么让他们其实比较放肆。我举一个例子。香港现在我们知道这两年不是对很多自由行大陆游客都很不满吗？对。那有时候呢常常诟病的一点就是说这个小孩撒尿问题。嗯。那这小孩撒尿也就罢了。说我们大陆人有时候大人也撒尿是吗？对，大人撒尿还比较少见，小孩撒尿比较多。嗯。但主要问题是小孩撒尿呢，比如说在地铁撒尿或怎么样，大人是不太管的。是。也不跟周围的人道歉。嗯。那有一回比较绝的是什么，我有一个很要好的一个朋友。他是个本地一个有名的一个作家，他自己开家私房菜，菜做得很好，那就招呼一帮朋友吃饭，他也是个饭馆，半饭馆那样子。那么有一对夫妇北京过来的，也是名人啊，就不说是谁了，就是有身份有地位，带着小孩来了，然后本地的一些艺文界的朋友一起坐一圈吃饭。嗯，我不在啊，但我听我那个朋友，他是这个餐馆老板，他说呢，大伙吃着吃饭，聊着什么最近什么佳士得拍卖会什么，聊这种话题，忽然那一对夫妇的小孩站着起来，就在这个饭桌旁边，大家吃着饭就在那脱下裤子撒尿，撒到地上，几乎淋到旁边客人的鞋子，然后大家马上都散了一边。然后这对夫妻呢，他们呢没有任何反应，他说哎呀撒尿了啊，妈妈啊，裤子穿起来，坐上去就浑然当没事发生啊。然后呢这时候呢他们赶紧店里面的服务员过来擦地啊或者怎么样，那还是个地毯。然后呢整桌人接下来的饭就在这个小孩的童子尿骚味之中进行，所有人都一脸神色尴尬，没人知道该怎么再接话才好。哎，这要是村里我就是很自然，小孩随地的大小便，台湾人管吗？台湾父母像这个现在基本上不可能看得到这种事情了吧？我觉得，而且小时候，我小学的教育也就是啊，老师就是会告诉你说，就是不准做这件事情。你的课本里面就是告诉你说不准随地大小便，这就变成你嘴巴上会讲的事情。嗯、你的公民教育里面就是告诉你这件事情是不被允许的。其实我觉得重点还不在于这个大小便，重点是在于我们中国人今天对小孩的教育、的宽容好像很大，特别宽容，就是宽容。比如说，我很少见到有别的地方像中国这样，比如说你搭地铁、搭公交，是大人给小孩让位子。嗯，你有没有注意这个？就比如说你在深圳搭地铁，常常看到有些小学生进来了，放学特别小，小一、小二孩子，其实有些市民很不错，深圳有些市民、有些大人还会想，哎，你们坐吧，为什么要这么做？小孩就该站啊。可是不是就应该让位给老弱妇孺如就是、就我们好像全民族都在想办法护着孩子一样。是是是，那是不是独生子女的关系呢？我觉得是因为啊，我们礼崩乐坏了。你知道礼崩乐坏之后啊，他可能就剩下本能的这个心头肉啊，他就剩下一个这种最本能的，哎呀，爱自己的孩子。别的其实我觉得我都没有什么文化。你什么叫文化？像过去台湾人讲的忠孝节义、礼义廉耻，这算一种文化。没有说我哪知道什么，我的这人该按什么规范去生活，大陆很多地方是乱的，在很多人的心里，谁知道该让孩子怎么样，我是让个孩子厉害点还是让孩子老实点？是，对，你知道有的那个名人的孩子最后没有办法，他是没办法才送到美国的，就是他就能够说，比如说文道到我家里，他叫自己叫公子说，哎，给文道叔叔打个招呼，上楼了，家长就哈哈，你看我这孩子就对，就这样啊，很常见，他管不了，你知道吗？很常见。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饮酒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短江，古井共酒。
真正的豪华，在细节，更在你心里。新时代豪华座驾，天籁。东风日产。刚才说这个美国广播公司，他还不是给全体华人道歉，他现在是给这个华人团体，他给其中一个比较有领导地位的华人团体呢，给了他一封信，请他代为转向向华人社会道歉。所以我们认为他们不够公开，也不够正式。华人还在抗议。哎，文道，你接着讲刚才的。所以我觉得像你刚才讲这个，其实也是个家教的问题。就我觉得以前我们中国人，现在不是都流行讲什么我们中国文化如何如何，中国传统，中国传统很讲究一点，不管你是什么阶级、什么身份、什么背景，看小孩要讲家教。对，就你这个小孩出来什么样，你大概就知道这家人是什么样。以前我们注重什么家风嘛，是。那所以呢，大家都要讲家教。你比如说像美国这个小孩，其实这也是个家教的问题嘛。就美国人呢，今天呢，我们知道都是，当然也有道理，就是觉得全世界最坏的就是银行。嗯，那为什么？因为银行做债主啊，这个东西啊，今天在很多美国人心目中是十恶不赦的坏蛋，因为他们压榨我们的血汗钱，比如说把钱借给我们，利息那么贵，就像吸血虫一样。但是问题是，他们很少去反省为什么你要消费的像是没有明天一样那样子过下去呢？对呀，你美国人最喜欢借债吗？是。那但是问题是，现在一面倒，我想他们已经很深入小孩内心了，就大概很多人都觉得这个欠债是应该不用还的，而且欠债不还在美国也很常见嘛，对不对？你随便破个产多容易。哦，反而有一种对债主的仇恨是吗？不是，不在乎。就我觉得你在美国生活过，你会发现美国人对于债务的观念跟我们中国人不一样。嗯，我们中国人你会觉得欠债是很有问题的事儿，欠债还钱嘛，对，欠债就该还钱嘛。然后比如说负债要子偿嘛，是不是？嗯。但是我发现美国人是，首先他人人都欠债，比如说你买房啊，这很正常。嗯。那签信用卡呢，这也是个欠账。对，都是欠债。对，我有特别多美国朋友都是五六张卡，然后一张爆了，然后再用另一张去填。然后永远还不完，那还不完怎么办？他还很轻松，他到最后就说：“那我就全部破产吧，坏账就不还钱了。”不还钱之后，那一两年呢，表面上说省吃俭用，其实有很多方法还可以继续从别的地方再借。而且他还有个最低的国家的生活保障。对啊，所以他们对于欠债的这个概念大概是这样，所以小孩就看得出来。所以我觉得你今天说中国人，是怎么样教孩子，也能看出大人是怎么样。像你刚才讲的，如果一个小孩。这么跟你讲，你大概就知道这对父母平常跟这个孩子之间是什么样的关系，他们又是什么平常在家里面怎么说话。父母会不会也有挣扎呢？我也碰过这个已经就刚生孩子的这个妈妈，她自己生活的工作环境呢，她就觉得她就看着那些她的可能女同事，她是个非常有实力的人，但她看着这些女同事呢，就可能陪睡啦、潜规则啦，也就这么扶摇直上，可能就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啊，就他就觉得这个社会好像就允许这样的人存在，而且这些人好像就比较获利的时候，他就告诉我说，我真不知道怎么跟我的女儿说，我应该觉得她应该跟我一样，就是你要努努力力的这个长大，然后教你一些正确的观念。可是他很害怕这个孩子出去会不会无法抵挡，就是这样外面就这么大的一个冲击，他自己都犹豫，想说到底我应该调教出什么样的一个女儿，他以后在这个职场上才会有生存的一个能力。我觉得他有，我觉得当然到最后，我相信这妈妈一定回归于自己，因为我觉得任何一个为了小孩子其实是传承所有的教育观念或者是那个价值观，我觉得是这个就是文化的一个延续嘛。所以我相信这个妈妈最后，因为她的妈妈教给她是这样，我不觉得这个社会可以动摇她太多，所以这个妈妈应该可以继续把她正确的价值观给孩子。可是她这个动摇已经够震撼我了，因为我觉得对，在我这个朋友对我来说，我觉得她就是个非常正直的一个女孩子。所以如果她都动摇的时候，我就觉得你在这个社会，我想我们每个人可能都有这样的过，这个十块钱就这么个赚，可是他这个轻而易举赚个三十块，我要不要铤而走险一下？那我三十块以后拿到，我可能就有个好日子啦。你有时候就会有一个这种但是我觉得就是说我的感觉哈，还是要教女儿做正直的人，是的，因为她将来啊要变坏啊是不用教的，你知道吧？她这是反而那是自然的。这个女人到最后啊，她交际花啊，或者她这种，我就发现啊。他是很容易变过来的，
但是他变成一个正直的人是很难的，嗯，你知道吗？但是他心里很贞洁的话，有一天如果真是情势所逼，做好人的机会大很多。对对对对，如果你交给他正直的话，你知道，这但是、什么叫教呢？因为你刚刚讲这个，我也常常这么想。我常常说，就是我们相信人性，我们相信就算是一个贪官，他在教小孩的时候，他也会说你要好好自己努力做好事儿，怎么样？他也会这么教，是一定的。但是问题是，所谓的家教，它困难的地方就在于，不是你怎么跟孩子说，而是你怎么做给孩子看，跟你怎么对孩子。就是举个例子，也许我今天我是个坏人，但是我努力想教小孩，别像我这样，教他正直，要诚实，做错了事儿就得承认，怎么样？但有一天，假如他们学校老师回来，学校老师找我了说话，说你的儿子在学校好像，这个砸了同学的东西，怎么样，跟人家打架了，那怎么办？所以现在要罚，要怎么样严重处置？嗯，然后这时候孩子就会看着我这个爸爸该怎么办？对，按照我平常的教育方法，我应该说你回去学校好好认错，这个有什么后果你就要承担，把你开除，咱就转学。但你猜这个爸爸会怎么做？因为爸爸按照我这种人，平常十面玲珑，到处搞交际，巴结上司，贿赂贪污，无所不行的这种人，我这时候很本能的就用我的做事方法，就是我请老师校长吃个饭、送个礼怎么样，就说哎呀带着孩子来，哎呀哥哥，哎呀老师你看他小嘛不懂事儿，怎么样这么搞完一通，也许他就没事了，让孩子就看到了。所以你知道我小时候这个印象最深的哈，就是可能你们都没有，因为我们家呢是兄弟三个，兄弟因为都是男孩子，我们小时候这个孩子啊很野的，有时候在这个建筑工地上拿那个石子啊就这么丢，啪一下那脑袋就打破了，你知道吗？就是所以呢几乎每个星期啊，那个时候这个家长之间也非常有意思，就是哎到一到吃晚饭的时候，那个家长就领着一个头上缠着绷带的孩子就到你们家来了。来了，家长之间都是一个场的，就聊。但是我爸一看，他肯定是抓过来，就咣打一个。如果把我们打破了，我爸妈妈也是到人家家串门去，就领着孩子缠着绷带就去了。哎，就是所以啊，就不同的教育方法，你可以看看最近的咱们这个爸爸什么去哪儿啊？那个节目的。这是他韩国节目的原型。对对对。这个湖南卫视就是买了版权。买的版权啊，这是原型。然后你再看下一个呢，这就是这个。中国版本的。中国版本的了。他们这个每个父亲影响孩子的方法，你看现在在电视上播出来啊，也是各有各的这个讨论啊。对啊，而且这个引起很多这种什么儿童教育专家。这到底是什么节目啊？他其实就是没看，我也没看，但是我知道特别火。是吗？我连知道都不知道。让五对父子呢，带着他们这个大概3岁左右的孩子呢，跟他们就是制作单位会给他们很多的考验，例如说带他们去农村，那这些都是都市来的孩子，那把那个会有很多的怎么讲任务，例如说你小孩要单独的去跟这个阿姨要一把葱回来啊，这样你今天晚上找饭吃呢。你要跟这个谁谁谁合作去拿米啊，爸爸呢这些平常都是大明星啊，你要煮一锅饭给你的小孩吃啊，真人秀，真人秀其实对，但是呢就是他们都说特别好看，因为小孩不可控，他这个小孩你有什么表现这就不可控制，在这个有很多有意思的行为出来，是就可以看得到爸爸之间跟女儿或儿子之间的互动。那现在不是说这种节目要限制了吗？好像每家电视台每年不知道可以总共引进多少，因为我们现在中国包括中网谁都知道是外国的节目的形式概念，我们买版权过来做中国版，对，所以现在都要限制了，现在限制，对，要保护民族工业，像锵锵三人行这样的民族性原创品牌，是吧？生存空间越来越窄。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四特东方韵黄牌大放送。为纪念联合国保护非物质文化遗产国际公约签订10周年，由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渭南市人民政府、凤凰卫视联合主办中国一日纪念活动，一群来自中国陕西渭南的民间艺术家带着他们独特的乐器、喜庆的音乐登上了联合国的舞台。中国一日渭南表情，星期六凤凰卫视中文台。
我觉得啊，主要是这个社会啊，这个思想乱了，这个大部分人啊不是什么专家，大部分人古往今来教育孩子是按照一个社会的习惯，对吗？那这个社会如果还讲儒家讲这些，那就是习惯性的这么教，台湾人也这么教，美国人他有宗教传统他也这么教，对吧？唯有中国大陆啊，他现在处在一个价值观混乱的时候，而且说实在的，很多父母亲也没有什么文化，再者说即便有文化的，我就像我身边的，我有时候就跟他讲，就是你不要根据一个本能就决定要孩子。很多人你像文道，他为什么还有也有些人不要孩子，他想多了，你知道吗？他会想到我不懂得怎么教育孩子，或者说我根本就没有时间。你知道今天的很多那种那个恶少啊或者什么怎么了，从小啊他的父母亲忙于事业，这个非富即贵啊，他不是容易到来的，父母亲都忙于事业，没有多少时间跟孩子在一起，只剩下给钱，除了钱，但是等到他十几岁的时候，那这个性格已成啊，那个时候父母就惹不起来，打你，甚至你打不过呀，对吧？你已经惹不起他了，于是你怎么办？只能把他送美国去。他很多是这个情况，但是现在很多人要不要孩子，他也是以非常物质的方面去考量，而不是去想说我有没有足够的爱给他。就是说，你的爱的估量也是啊，教育费很贵，我不可以给他给一个很好的学校，我给不起他，就其他的一些物质，你还是比较大部分的想法会是偏向这里。但是你知道，我有个朋友，他就嫁到了美国，一个台湾女孩子，然后呢，他的这个先生还在读神学院呢，那但是他们两个非常这个深厚的这个宗教信仰，然后两个人就是等于是一半就在教会里面工作，教会给一些些工资，再加上呢很多都是这个教会会有这个比较这个大家一起分享的一些事情，他们就这样生活着。就生第一胎的时候，他妈妈紧张死了，一直汇钱到美国去，很担心他生不了什么，他就全部退回来跟他妈讲说，生孩子只有个原因就是爱，当然他有上帝啊，上帝告诉我就是要爱这个孩子，只要我有足够的爱，他就富有，所以呢不需要这些钱，我们也不需要所有东西，就是教会里的二手衣物穿一穿，小孩一样可以开心长大。然后他就养了，现在已经生了第三个，但是这状况并没有我们可不替他旁边的紧张，想说你怎么养啊？这个三个小孩子以后怎么办？可是他的宗教，或我觉得他是因为宗教，但是就是他的价值观认为爱才是最能够帮助他们长大的，就他就觉得他们很开心，而且他是真的开心。在中国，你说的是有社会状况的差异。在中国你光有爱，那么你上学校要接着为您播出西安楼观文明启示录。你光是有爱差一点钱，你孩子将来